我这个 sharing 的目的并没有一定要在就锁在八二法则里面，只是主要是觉得，如果那时候我们可以 share 来，我们就可以 share 一下这段期间里面 MCO 都得 lockdown phase one phase two phase three，在我们没有办法出去的情况下，我们可以怎样更善用我们的时间。是因为我那个时候我是在想，为什么要 share life 嘞？是这样子的，我觉得啦，可能我还没有到那个很富有的状态，我可以用我的金钱去拯救全世界。虽然不是讲我需要把我的全部钱捐出去的意思，我讲有多少你可以帮到多少帮多少。可是，other than physically 这种钱的东西，那我可以 mentally 去帮助、去 support 可能需要 support 的人。而且这个东西是很 free 的吗？你大家这个时间，现在8点、5点，可能10点了，然后8点晚上没有东西做，做什么？大家都是刷手机的吗？像刷手机对你的人生生，产效率有多高？可能我是最近，因为我的老板他是一个读很多书的人，他就有读到很多这种，他对这种 mental fitness 的东西很有兴趣，所以他就跟我们讲，其实在这段期间里面，你有没有想过，你5年后，你会告诉你现在的自己，将更善用你现在拥有的时间？就是你没有想过回去，就是从小学到现在，你可能会有一段时间，你会想回去到那个时间，告诉自己，诶，其实你可以这样子这样子。如果当时候你这样子的话，现在的我已经是这样子了。所以就在这段期间里面，如果你要讲是善用时间还是什么，其实它有很多种方法让你去用，也不是讲用最短的时间达到最大的效率，是它可以让你发现到，好像你不会再把你太多的精力还有时间花费在一些不太怎么能看到效果的东西上。你会觉得，诶，我明明就打了100分的力下去，怎么可是我的力打在好像棉花上，我一直指不到力。无论我怎么做都好，大家就是看不好我；无论我怎么做都好，我就是做不到业绩出来。其实也没想过，其实有一些办法是可以帮你避免掉这种东西的。然后我的老板就有学到这个 80/20 principle。其实这个八二法则，我之前在那个在没跟你拉我进去的那个 group 啊，那个 training group，我就有看过一次了。他们就有学一种八二法则，那些80%的人做不到，这些20%成功的人做的东西，我会觉得这也太过偏激，就觉得你就一下子看不起全部穷人哦，怎么全部穷人做不到20%成功的人做清你搅完了哦？就我其实没有很太去注意这个东西。然后老板就跟我说这个 concept 的时候，他不是以经济学的角度切入进去的，他就纯粹是觉得，其实这个八二法则它不是一个大自然法则，它就纯粹是个世界法则。怎样讲？这个东西呢是以前1906还是1909的时候，一个意大利的经济学家发现的东西。他发现到其实很我们生活上啊有很多东西啊，就是大概是被这个八二定律去定了的。讲，用最生活化的方式啊，你现在你开你的衣橱，你没有发现到你所有整个衣橱里面的东的全部衣服啊，所有类型的衣服，你很常穿的就那20%吧，穿来穿去就是那几件吧。可是你衣橱里面就是很多东西，OK，讲厨房，哇，我一进到我的厨房，全部都是我妈买的东西，可是还用来用去，就用那几个卧蚕，可是全部东西都锁在橱里面了的，动都不动了，甚至碗啊，我的家不知道多少个碗，多少个杯，可是他就只用那几个吧，他还是会放在那边的哦，所以他就好像是个定律。就这样子深深的影响着我们的生活，可是我们没有去发现过这个。然后他就讲，OK，其实这个八二法则，它也可以放在你做事情方面。有些人呢，OK，应该讲先讲这个 Pareto，因为八二法则它也叫 Pareto principle，这个意大利经济学家，这个 Pareto 他就一开始发现到他的那个豆碗，
豆，哎，他是从豌豆里面发现的，他就觉得，哎，怎么他的豌豆啊，他所每一次吃的豌豆，从他的菜园来看的话，就是那20%的豌豆树生产出来的豌豆，反正是其他的那几颗都不怎么打豆的，都是这几颗打罢了，都比较少数的几颗，他打很多，然后就开始有更多的经济学家发现到这个东西，就觉得如果你发现到，其实准全世界人口的比例来看啊，只有20%的人在掌控着差不多80%-87%的财富，世界收入，这是这个法则定律的。然后，如果再 apply 在我们做事情方面，你没有发现到可能有时候，你所做的东西，你是应该讲你得到的东西啊，往往都基于你做了这样多事情里面的20%吧。如果你细心去观察，其实你做了很多东西，可是真正产效率的就是那20%。就好像你的生意，你的生意啊，来来去去啊，最多最多的那个来源收入来源都是来自于那20%顾客。我是有看过我们的风，哎，我觉得好像真的是这样子哎。你来来去去，你虽然有很多小小的单，可是你来来去去，你最大的收入就是那20%顾客吧。然后就看到，如果讲在做工，讲打工的话，然后你就可以比较，哎，为什么我每次要做到6-7点，我才可以放工？为什么人家做5-6点就可以放工啊？其实是在用了20%的力产生80%的 outcome， 还是其实你是在用着80%的力产生这20%的 outcome？ 你明白这个东西吗？就是一个 input 一个 outcome， 它不是 input output 这样简单， outcome 跟 output 是不一样啊。 output 就是你放什么，你 input 什么进去，什么东西就出来，这个就是 input output， 可是 input 跟 outcome 就不一样啊。 outcome 它出来是成果。这样子你怎样运用这个东西在你生活上？你一直觉得这个东西好像对你的影响很大这样。其实我在试这些实验它这个定律到底可行不可行。哎，最近我就是开始，当我在有这个研习的时候，其实不可以跑步的，可是呢我就是大健，我就去跑步。我就跑很8圈，围着我的达曼跑，然后其实有一趴啊，它是跑上山的，而且那个斜度其实还真的很斜一下，就是如果有车跑那个斜度啊，它是需要大油，然后排很多的那个气出来才可以上那种，所以那个斜度真的不是开玩笑。一开始的时候应该是 before EMCO， 其实那段时间我已经开始有在慢慢试着想要让自己早起，然后去试看跑步，可是每次我一跑那边我就停下来了，因为我真的是跑不上，我没有那个气，我没有那个力，我就跟我自己讲，我为什么要去 try， 反正走上去跟跑上去我那个距离还是一样的，我走的跟那个 steps 还是一样的，我为什么去浪费那个力？我找不到那个 motivation 在哪里，你懂吗？我觉得哎呀我有气喘底了，我就给自己很多理由，我就不想做。然后当我就听了这个82法则，是不是我心想 OK，我不懂是不是浪费太多力在别的地方上，我就想要实验一次到底这个82法则行不行得通。我平时完全没有试过一口气跑完整个山啊，然后我那个时候心想 OK， 我现在把我80%的精神都 focus 在20%对的事情上面，我就在问我自己，其实讲真的，要跑完整个山，我要做的最基本最基本的东西是什么？你们猜一下是什么？跑，还有？跑那个上山的部分啊。啊，就是你要跑，不要讲上山也好，你跑平路也好，总之你要跑完一整个距离。OK， 一段距离，你有几个东西是很 basic 的，你一定要做的，你不能跳的，是最 basic 最 basic 的东西、啊。
你这样跑那个距离，对不对？不可能站着你就走完了嘛。还有，调整呼吸。什么？调整呼吸。呼吸，真的是呼吸吧？我就真的是专注在跑跟呼吸，我没有去想别的东西，因为每次我跑到那条路的时候，我就开始在想，哎呀，我的呼吸好像不顺畅了，哎呀，我很累耶，哎呀，我的脚很酸耶，哎呀，还有很远耶，哎呀，有车经过耶，很多那个一氧化碳耶，然后我就开始摒除掉这些，我就跑爆，我真的是跑爆，然后我就开始呼吸不到的时候，我就跟我自己讲，慢不要紧，我累不要紧，呼吸先，我呼吸爆，动爆，我就真是慢慢跑，我前面完全没有做过任何的build momentum 的事情，就是去练习啊，开始让我自己去适应这个距离，然后真的是做到，我不懂大的定律是不是可以这样子 apply， 可是我觉得其实你只要 focus 你最多的精力，你坐在你觉得对你来讲是成效最大的那一个东西上面，其实很快你就可以，你会有达到更快更好的效率。其实我是这样子看啊，如果是做 experiment 的话，然后现在我的时间，我有一段时间就是我问我自己哦，我想刷手机的时候，我就问我自己，我现在我们应该把我自己的时间放在哪里？如果我把我80%的时间都拿来刷手机，哦，可能呢，我可以从一点小小的影片上得到20%的小智慧，这样子了。像我自己到底要什么？我就问我自己。Very interesting, very very interesting。嗯，谢谢。没有，我觉得八二法则是 more like 它，既然你可以抄别人的八二法则，你也可以去观察自己。因为其实八二法则这个东西是 more like 你去好好观察你平时到底做了什么可以让你达到降高的效率。当然不是讲别的东西不好，不想刷手机不好，也不是讲你 slack 不好，也不是讲你发白不好，这个东西还没有去指责对跟错的，它只是告诉你，你一整天你就有24小时，摒除掉一些生活需求你一定要做的事情之外，这样子到底你平时做了什么东西让你觉得那天特别的有意义，然后那天觉得不得过且过的，你有增进，你有成长，你每一天你不需要多给自己100%的进步就好。我就想到因为我有看到一篇啊，他也是有讲运用到管理上面，就比如说 OK 今天你是一个主管，你要全部人听你的话吗？可是那个如果你要全部人就是要100%的人听你话咧，这个是很费时费力的，所以你其实只要管好那20%，让这20%的人去管其余的80%，这样最后达到的目标是一样的。就是当你当上那个主管或者是一个领袖来讲，你只要让20%的人认同你，让这20%的人去影响这80%的人去认同你的东西，这样子咯。我个人啊，我觉得你单单看八二法则其实会很乱，因为他们太多关于世界观的东西，其实讲真我没有那么的伟大，也没有那么的有智慧去看完全世界发生什么事情，我只想懂它 我要怎么去运用，所以我其实我同时间我也 apply 这不一样的 principle， 例如circle of the three circles，Circle of influence, circle of concern, 还有 circle of control。 我先讲circle of control 这个东西，好像刚刚这样子讲的，其实你不需要去控制100%的下属，你只要控制好那20%就好。像为什么还会讲控制那20%就好，如果简单来说，这是因为那20%的人
都是 within 你的 circle of control。我先大概给你一个 heads up， 什么是 circle of concern， 什么是 circle of influence， 什么是 circle of control。OK，circle of influence 是 politics 哦，最简单的 politics， weather， 这些就是你会影响你的。哎，今天天气很冷呢，我想睡觉，我不要跑步了。OK， 这是 circle of influence。circle of concern 就是会引起你的注意的事情。看到今天驾驶看到，哎，有车祸，哎，我会想关注一下，就去开始看。或者是，哎，最近 COVID 很严重，一直 EMCO 老板开始炒人呢，就开始 concern 了咯。这样 circle of control 就是我自己这一个人本身我可以 control 到的东西。我可以 control 我今天小心开车，我今天我可以 control 我自己，做好我手上的工作，达到更高的效率，老板不会吵我。或者是如果讲 politics 的话，我今天我会 control 我自己，不会去参与那种贪污的政党， something like this。 哎，就是 within 你的 circle of control， 你可以做一个这样的人。因为很多时间我们把太多的精力放在那些我们控制不到的东西，最简单的就是我们往往都会想去控制别人，都跟我做法这样懒惰的，明明老板都给我们一样的东西，讲好了吗？今天一定要交你吗？他就做不好，我们就开始想去 control 他。哎，今天你没有交上去，你弄到我难看，哎，或者是你可以明天做好他嘛？你可以这样，你可以那样嘛？你可以不要这样嘛？我们一直想去 control 一些我们 control 不到的东西，所以我们会很无助，我们会很累，因为我们把太多心思放在别人身上了。就是如果我们做的东西是 within 我们的 circle of control 的东西，就不一样了。我今天我不可以控制他，对我好声好气，我不可以控制他对我很尊重，可是 at least 我可以 control 我自己，在他对我很不尊重的时候，我转身离开。Either than 继续跟他吵架，你可以尊重我一下嘛？我可以 respectfully 的回答他，我就转身离开。在很多东西里面，我们太过于执着，因为我们很想要我们的 expectation 发生的事情去发生，可是我们自己却没有去做一些我们自己本身应该要去做的事情。就好像我希望我可以考得很好，但是我不想读书，所以我去拜神。我做过，我承认，我拜文昌啊。但是我去考 CLP 吗？他们讲这个神灵呢，因为很少人可以拍 CLP 啊。哦，我拜。我不是去读书，我去拍文章。我不能去 control 到底我可以不可以 pass CLP， 可是我可以 control 我自己，把那些历年来肯定出的题目先读过一遍，这是我可以 control 的东西。我为什么不好好 control 我自己，去 control 一些莫名其妙的东西，去问一下你到底哪里的神很灵啊。可是我觉得也没有错啊。因为如果就是每个方法读书你还是照读，然后其他方法你也去试试，反正也不会吃你太多时间嘛，不懂啊。我是觉得还是有那么一点点兴趣，因为像比如说你这个 chapter 就是很熟，可是真的有一些 chapter 你来不及读，就刚好它触到你很熟的那一个 chapter， 是吗？所以可能你拜神它就起了作用。幸运这个东西，你不觉得最近网络一直发现到一条叫越努力越幸运这句话了没？还没有看过。这句话是没有错的，因为如果今天我很努力的把所有的 chapter 都读完的话，这样我肯定很幸运，因为全部 chapter 已经读出。可是与其去说我浪费时间去拜神还是什么，不如讲
可能你要出发的那一个点是，其实我今天我可以去拜神去得到心灵上的安慰，因为有些人就纯粹是一考试整个头脑就 ban 你了，不能，我就是不可以考试的人，不能 last minute 一下子逼我写这样的东西出来，所以我需要一点心灵上的安慰，没有错啊。他并不是讲今天只要你觉得一定有效率的东西，你就专注做那件事情，别的东西就全部不要做，你只是可能可以先暂停一下，你不要一直去拜神，先把东西做好了，把书读好了，可能你听到，哎，那边是很灵，去拜一下哦，暂且无妨。他只是在你手上不是很重要的东西先 pause， 你能 control 到的东西你 focus 下先。如果今天我没有 focus 读书的话，嗯，你会看到我现在还在读书，我就要一直去 repeat， 一直去 repeat 同样的东西，我就把我80%的人生花在读书上了。所以其实 circle of control 这个东西跟这个 80-20 principle 他们是 interconnected 的，你可以把他们，你没有发现到其实 circle of control circle of concern circle of influence 啊，它的那个比例是差不多的，一个是30-90 OK， 然后八二法则也是差不多的，它就是一个多跟少的比例，它有点不 balance，因为往往的 right thing 啊，人都人可能是人性吧，我们都不是很喜欢去做，所以去把很多的时间分布在我们觉得很舒服的事情上面，只要自己舒服就好，也不是讲 the right thing 是做到不舒服的，也不一定，可是因为我们不去注意，所以我们就会很随意的去 invest 我们的时间在不一样的事情上面，年轻嘛，所以就不会去想太多这种问题。 Very interesting. Thank you for your sharing. I mean this as a side joke lah, but did you notice the females speak 80% of the time while the males is the 20%? Okay, laugh it off, okay? Let's go on to the next sharer. Steve, 有什么东西想分享的吗？虽然如果你没有准备好啦，认真讲啦，其实这个八二法则你多多少少应该在生活上都有听过嘛，其实你不用讲读书啦，其实你对八二法则有什么看法，有什么可以东西可以分享给我们的吗？没有啦，就刚刚听了微信这样子讲过后，我就想到我自己平时在做工的时候的一些处理方式，我是觉得应该是 connect 的啦，因为想讲啊，在做工的时候、哦、我没有办法要求跟我一起做工的人用我要用的速度然后去完成那个东西，因为可能那个东西对于我来讲是熟的，所以哦变成我一个人是做最多东西，然后可是就很像听了感觉像跟这个东西像有一点点link到，可是我又不懂要怎样去解释这个东西啊，我是这样一个感觉啦，就是你 就是那个20%的人去完成你整个生意的80%的 production 是吗？他应该是要讲他自己就是那20%的人，对，没有错，完成他公司的80%的 after 那个 income， 没有错，对啊，他是这样子讲，差不多是这样的意思。所以他想要怎样去改善这个，因为他没有办法就是让别人跟他的速度一样嘛。其实应该是我跟我的个人的个性是有点关系啦，因为我觉得那个东西我可以做的话，我就不需要去麻烦人家哦，因为如果我去麻烦人家反而达不到我要的那个效果，然后又加上比我做的时间还要长，所以我觉得很浪费时间，所以我宁愿花自己一点点时间去处理掉那个东西这样子、哦、然后我处理东西的时候就是我会先分哪一个是比较 urgent 的，哪一个是比较可以丢后面做的，我就先做那些 urgent 的，然后那些后面的东西我再慢慢做了，慢慢去处理啊，就是这样子而已、哦、我的观念里面就是先急后缓的感觉，就是把急的东西先做好，那些可以缓的东西啊，把它放后面慢慢来，就是这样子而已。除非那个东西可以同时间去进行啊，我才同时间去进行。
如果没有办法同时间进行的话，我会先把东西处理好再进行下一个东西。然后你在进行第一样东西的时候，那个处理的那个尾巴哦，最好是可以一次过处理到完的，不需要到等下到最后的时候再来再处理那个尾巴。我是比较喜欢边做边收啊，我的是因为我在厨房里面做惯厨房的东西啊，所以我才会有养成这种习惯，因为很闲的，所以我煮东西的时候我都是边煮边洗边煮边洗，然后到最后的时候只是大致上一个抹过啊，或者是做个随便的清洁，就整个东西就很干净了，就是这样子。I have a small joke I would like to share, you know. It's a managerial joke. I hope you all will understand it, okay? So actually, you know, like in a company, the management and the operation team, they never get along. You know why? Why is that? Because actually, in fact, 20% of the people do 80% of the work. But 80% of the people think they are the 20%. Okay, all right, joke time's over. We shall pass over to our next panelist for their sharing. All right, Mr. James, since we were talking about managerial jokes, will you have a few things to share? Just share your take on this 82法则, Pareto principle. What does it mean to you? 一听到82法则，第一个想到的就是疫情，受到疫情影响，生意直接跌80%，剩下20%。这个是最第一个想到的啦。然后呢，我们的 SOP 也是要求我们是要60%工人做工，是吗？但其实真正做工也是其实那20%啊，等于是80%是黑了，是这样子咯。有啊，你用了人生80%的时间去追20%的女生。喂，亮哥是讲公司的事情，怎么是讲到女人的 ？Apply 到任何情况、这个也是你的公司的事情来的吗？没有对错，没有对错，这个是你的看法，那个是他的看法。什么我的看法？阿巴拉，你死了啦！你可以下台没有？如果你把80%的东西全部吸收在里面的话，你就很辛苦。甘愿选20%重要的。然后其他的80%拿来笑笑他就算了，好吧。我们的下一个主持人，我们的基友哥分享他对82法则的想法。开始想到的是钱哦，你80%呢通常会用在那种没有意义的东西，通常是20%你会用的，会用到钱的东西是比较有意义的。比如啦，因为我不懂对你来说什么是意义，有可能对你有意义的东西。对80%的人来讲不是有意义的东西，所以你可以分享一下对你自己有意义的东西是什么。买玫瑰。这个没有意义的。80%在玫瑰。没有啦，重点现在那个 topic 还是讲回去那个时间运用那方面嘛，所以就讲时间运用哦。OK， 讲 match 到 match 不到自己满足自己的东西，我们一整天做的东西啦，可以满足到自己可能在达到自己的 goal 啊，或者是让自己开心啊，整天下来就20%的东西可以做到这样子的东西吧。So, 可能大家 OK 了，我刚才是听这样多东西啊，我一想到那个可能你们会误会一些东西，好像学校这样子啊，不是在于你要去掉那80%的东西，而是在于呢一整天呢你筛选出来那20%的东西呢是对你最有帮助的，你是要去 focus 它罢了，而不是要去排除完其他那些80%的东西。这个是刚才我听下来有 kick 到一点的 kick 到的东西啦。You want to switch the focus to 20%， 不是讲把那80%去真的是排除掉，那些东西你还是可以去做的，就是你可能不用花那么多精力，不用花太多精力啦。All right, thank you, Mr. Ji Yong for his sharing. That was a very interesting summary of what has been shared around. Jinping 大哥，请。
比如说啊，玩博哥的时候啊，哦，就我80%的钱都会去金兵那边的。用20%的钱去赢80%的钱，哎，生活好像也没有东西啦。其实八二法则就是一个定律来的咯，只是你要怎么样去把这个定律参透在你有意义上的东西咯。比如说做生意，很多人就是，比如说你有100%的产品，就是比如说你有10样的产品，可能你卖的比较好的就是前面那20%。就是大概一个数字了，就是20%。但其实呢，很多人呢往往会忽略了后面那80%的东西。但是你可以去看回那些数据呢，当20%就是一开始做生意，我们一定会 focus 嘛，一定会把我们最好卖的那几个产品先推出去，让那个市场的人懂我们在卖这些东西嘛，因为我们一定要 focus 嘛。但是当你越做越大的时候，你会越来越多 product。但是呢，往往呢，人还是会比较 focus 在前面那几个你卖的比较好的 product 罢了嘛。所以，当你可以把后面那80%的东西呢，也推出去，因为这80%它的量可以很大。比如说 ，Amazon 它卖书，它卖的书有几十万本，甚至几百万本、几千万本，但是它卖的比较好的就前面那20%。但是当它后面那80%。他只要可以把那80%的书提高1-2% 的 sales， 其实对他来讲，整个的影响是非常的大。这个是在于商业上面来讲啦，八二法则的作用了，就是啊，80跟20的分别咯，就是这样子。就是他同时也会延伸到一些理论啦，比如说你讲做生意的话，八二法则里面就会延伸到一个叫长尾理论。啊，就是长很长的长，然后那个尾巴，长尾理论，长尾理论就是想要把不起眼的 product， 怎么样把不起眼的 product， 然后拿了过后推出市场，你所可以带来赚到的赚益呢，一定会比起你那20%呢来的更多，因为这些后面的 product 往往是不起眼的，所以人们也不会去注意到它的东西，但是你可以把它带出来的话呢，你可以赚到的钱呢。其实也是不可以小看的，就是一个这样子的意思咯。其实啦，对我到我分享啦，认真讲我是很想分享啦，只是我还没有分享之前，我想做个小小 disclaimer 啦，因为我其实在美干叫我看这个八二法则到今天，我其实不是讲 last minute 啦，我也是每一天都有去大概想想这个问题啦。因为我是很喜欢准备演讲的一个人啊，所以其实在每一天都有不同的情况发生，这个对我来说这个八二法则 OK， 对我来说其实八二法则是 bullshit 的 OK， 为什么我会这样讲啦，因为八二只是一个好像 guideline 不了，有些东西就是你付出10%你可以得到98%的那种东西，所以这个八二其实是一个小小的 guideline 不了 OK， 然后好像讲今天我们这个小活动啦，我做一个小例子啦，刚才我也是有想过的，通常我们做 gathering 啦，做这些 activity 啦，通常都是那几条水就是来 initiate 这个 gathering 的，所以我其实就好像把这个法则直接好像丢进这样子的情况了，不要讲在我们朋友圈罢了啦，可以讲了，好像我们大学 alumni 啦，什么中学 alumni， 通常那些真的是要去什么做出东西的人呢，都是那几条水的，然后都是那同一个人。所以在一个公司，好像 manager 的方面呢，刚才我有讲一个笑话啦，就是讲什么，其实20%的人在一个公司，其实在做这整个公司里面80%的工作。然后80%的人呢、啊，在那个公司就以为他们就是那个20%。给、okay， 这个一般是笑话，其实一般我也觉得是一个很 happening 在我们这个生活里面在发生的东西啦。人呢，通常都是很喜欢，就是有一种性格就是懒，就是以为我做的东西呢都会比别人重要。Sorry 啊 ，Steve。稍微 disclaimer 一下，说、这个为什么我又很 highlight， 因为我笑 ，OK，
为什么呢？因为我就是算可以讲，我一进那个公司呢，我直接就是做 manager role 嘛。所以当我在下面的下属的人，他们不敢跟我讲话的时候呢，我被逼就是要从别人的身上听到他们真正对我的看法，不只是我啦，对我们上属的看法。他们永远的想法都是，我做这样子这样辛苦，你们坐在上面就是指挥罢了，这样子的话我不做工的话公司就倒了。为什么我就会有这样的想法？因为我们工人呢，我其实进了公司我才发觉到，我们工人有一阵子呢，就是他们全部做好像 union 啊，你们听过那种 worker union， 他们全部 go on strike， 他们就觉得他们很重要，在这个公司没有我们呢，你就是做不到东西啊。所以这个东西刚才你们也是有share到什么，如果你可以什么控制 20% 的那个人呢，你就好像可以好像影响到那个其他 80% 的人呢。其实这个东西对我来说是很比较有学到的啦，这个东西我觉得很重要啦，就你一个人很难做到太多东西。 That's why the word delegation is very important，就是分担啊，是这样子讲分担。所以我在其中就我工作的方向了，就我在这个公司里面呢，我发觉到其实这个分 delegation 的重要性。因为我之前就是也是一进来公司的时候呢，我什么都不会，但是过了半年后，我其实 A 到 Z 我自认为我会做，当我做的时候我就觉得我做的比别人快，为什么要叫别人做？只是我越来越就是 senior 的时候呢，我就发觉到我不够时间做完全部东西，所以我怎样都是要 focus。 好像刚才微信有提到一个 point， 就是你要选比较你觉得重要的东西，很自然的其他的那些问题啦就会消失。其中一个我觉得我现在生活中在发生的东西，就好像我之前有想到啦，就是要找女朋友啦什么啦，我就要做很多东西，一啦要打扮啦，这个要照顾啦，那个要衣服要穿着好啦什么啦，很多东西。如果你把它放成一个 list 啦，其实是很多东西。但是如果你把它 focus 成一个东西，就是你要养成一个健康的一个 healthy lifestyle， 其他的问题很自然的它就会消失了。这就是我现在比较 apply 这的一个算八二法则了。所以我就是 focus 在一个比较我觉得重要的东西，很自然的其他的那些问题了，我就可以讲不用烦了。所以我为什么就有时候我会想什么，这么有些人就是好像不用做工这样啊，但是他就这样轻松了。我就想过他的时间是怎样用的，就其实在他在真正工作的时候呢，他还没有做的时候，他已经用80%的时间想好要怎样利用他剩下的20%的时间。所以当他一真的是做工的时候，他只是花那20%时间，他其他的时间就可以拿来做其他要的东西。所以这个不是每个人看到的东西，但是这个他自己知道。所以有些人就是用那种很表面的那种眼光看人家做东西啦，我觉得人有自己的 pattern 啊，所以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想法，每个人有自己的看法。所以这么每个人刚才分享的时候，我有很强调，就对你讲的都是对的，就是因为这个是你的想法，没有人可以就好像影响你，对还是错对你来说都是对的。所以这个东西我觉得是我在学习的一个东西啦，就是看人家的想法，然后学习他们的就生活咯，就这样子咯。我分享就大概这样子了啦，谢谢。